这只比熊犬突然就冲向了一旁的摄影师，吓得小哥赶紧把脚拿到了凳子上。而画面一转，他又带着两只比熊犬围攻起来了主持人和女嘉宾们，场面一度混乱。江训犬师也十分的紧张，监控室里的他生怕主持人和嘉宾们被狗咬到造成伤害。到底什么样的比熊犬会主动攻击人，甚至还会带领其他的狗进行群体攻击呢？这对姐妹一共养了三只比熊犬，这只不断撒娇的叫多达，今年四岁，蓝色围巾的这只是他的儿子，叫图比，戴粉色围巾的这只叫云朵，是三个中年纪最大的。三只比熊养在家里可以说是三倍的快乐，他们对主人的指令都能听得懂，看着非常可爱。但人们往往容易被表象所迷惑，可爱的外表下隐藏的未必是一颗温顺的心。当工作人员进来的时候，最开始大叫的就是图比，即使他被主人抱在怀中也凶焰不减。他尤其对外人的一些肢体动作反应强烈，当摄影师轻微动了一下之后，他就一路嚎叫的跑了过去。在主人挡在他面前之后，他又转向了另一侧的摄像师，仿佛今天他必须要展示一下他的凶狠一般，不止不休。外人对他的这种攻击都受不了，姐妹俩也更是因此每天都在煎熬之中。工作人员仅仅想给麦克风换个电池，这仿佛就触碰到了图比的爆发点，他嗖的一下窜向了工作人员，女主人都差点没拦住，狗叫声此起彼伏，场面一度混乱。其实就比熊犬来说，如此凶猛的个性还真的很少见。图比不仅对人类如此，对同类也是十分暴躁，在路上遇到的法斗不知哪里惹到他了，上去就是一顿咆哮输出，生怕别人不知道自己是个坏脾气。而女主人也只能死死地拽住牵引绳，生怕两只真的打起来造成惨案。姐妹俩显然对图比的事已经心力憔悴了，希望早点解决他的问题。当女嘉宾和主持一进门的时候，图比马上就冲了上去，趴在腿上一顿大吼，而主持人马上就挡住了他，防止女嘉宾真的被他咬伤。场面的混乱让姐妹俩措手不及，这一见面的下马威让江训犬师也觉得有些棘手。姐姐说，小时候的图比还是很可爱的，但越长大脾气变得越暴躁，近些日子更是达到了巅峰。当主持人试着起身后，图比就开始大叫起来，这仿佛一个信号一样，其他两只也跟着叫起来，甚至也赶上前来攻击了。接着他让女主人回到房间里去，借机看一看三只比熊的真面目。当主持人再度起身之后，图比率先发动了攻击，冲了上来，另外两只也随后加入其中，场面混乱无比，他们只能让女主人赶紧出来把场面控制住了。女主人给图比套上了牵引绳，但这依旧没能套住他暴躁的心，他依旧向主持人不断输出。而此时的云朵却上前来，仿佛想要制止住他这种行为。当主持人抓住图比的项圈时，他嚣张的气焰则仿佛消失了般，凶不起来了。女主人也说，这是第一次有人这么粗暴地对待他，让他很意外，有时候以暴制暴虽说极端，却也不失为一个好办法。但即使再凶的狗在江训犬师面前也掀不起风浪，他一进屋就制止住了图比。他告诉女主人，一般胆小的狗会咬人类的脚，但图比是一直进攻型的，他不是因为害怕陌生人而攻击的，就是纯粹的想攻击而已。在和图比的对峙中，图比的眼神也随着他的移动而移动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图比率先发动了攻击，场面虽然有些混乱，但训犬师依旧镇住了场子。他趁机踩住了牵引绳缠在自己脚踝上，这直接就制住了图比的猖狂行径，他不再大叫。训犬师告诉姐妹俩，图比之所以敢这样对别人叫，是因为他知道当他大叫的时候，姐妹俩总会抱起他安慰他，甚至会卑躬屈膝地讨好他，只为让他平静下来。他告诉姐妹俩，图比一直喘着粗气是因为他无法控制自己的脾气，这跟主人有很大的关系，因为从一开始就没有制定规矩让他学会控制自己，就像在路上开车一样，如果没有交通规则，那马路上只会一团乱麻。而主人对狗狗的听之任之就是罪魁祸首，甚至对狗狗的一点训斥主人都舍不得，这是无法让狗狗改邪归正的。所以说对图比的训练不在于训犬师，而在于姐妹俩，他也直言不讳地告诉妹妹，제손에달린게아니라보호자님의손에달렸거든요。而如果想让图比减少攻击性，第一步就要让主人学会对他说不。训犬师说，图比会绕主人一圈然后再坐下，这表示姐妹俩属于他的意思，可见根深蒂固的占有欲已经深深地植入了他的心中。当图比想靠近的时候，训犬师让姐姐向前一步拒绝他，反复几次之后，图比变得很疑惑，坐在了旁边。当他继续靠近的时候，主人张开掌心告诉他不要靠近。他很疑惑，为什么平时对自己百依百顺的主人今天却格外的冰冷。他灰溜溜地走到了航空箱附近，训犬师告诉他，有时候我们对狗狗说等一下，他们会不明白要等多久，会变得不耐烦，所以只做一个动作对他们来说更简单明白。他让女主人把图比赶下沙发，直到他得到了主人的允许才能上来，这也是训练他的服从性，设立规矩。训犬师问女主人，你有曾经像今天这样对待过图比吗？女主人说没有。此刻的他显得有些难为情，因为图比现在的情况跟他的宠溺是有直接关系的，图比曾经落下的课程就必须要由他来补上了，解铃还需系铃人。之后训犬师想看一看图比今天的训练成果，他让主持人再度登门，结果他却按了门铃，这对训犬师来说是致命的错误，会让狗狗们变得躁动起来。而当女嘉宾再来敲门的时候，图比则没有什么过分的举动，很安静，看来今天的训练还是有效果的。
训犬师让女嘉宾的狗来当协助犬，帮助图比克服在室外与同类无法交流的问题。他说其实图比的社交能力几乎为零，他不懂如何表达自己的喜欢和厌恶，只会用大叫来表示自己的情绪。他让女嘉宾牵着狗在前面走，而女主人则牵着图比在后面走。对他来说，和其他狗保持距离是首要的事情，而这次的他也没有在攻击协助犬，表现得比较安静。但这仅仅是开始而已，之后的时间也需要女主人狠下心来去不断训练才行。因自己的纵容而让狗狗犯下的错误，如今也到了需要弥补的时候，也希望他们能够训练有成，越来越好。